刚说到今天是蓬荜生辉，我们实在很难想象两位女演员就可以囊括了华人世界所有演员可以得到的所有奖项。我们欢迎秦海璐还有陶虹。曾在榴莲飘飘电影当中担任女主角的秦海璐，因而荣获中港台许多大奖，一炮而红。陶虹，内地的当红一线女星，曾参与多部电视电影的演出，今晚就让台湾小吃征服你们喽。小吃你真的很难想到他们一个人就要分掉一半华人能够得到的电影奖项。为什么不分给别人呢？秦海璐得过香港的电影金像奖以及台湾的金马奖，然后呢陶虹得过的是金鸡奖、百花奖、华表奖还有飞天奖。我得过的是金钟奖。这奖啊是句号吗？还有入围过金像奖最佳 MV。 这个也要讲，我还帮他们两个省掉了很多奖项呢。可是是都是同一个戏就得这么多奖吗？还是不同的戏？香港金像奖跟金马奖是不同的戏。是一个戏。哪一个戏？榴莲飘飘。榴莲飘飘。对。那后来瑞士的奖什么的都是另外的戏。哦，只有一个戏就很好啊。不是，因为不是，因为我没有提到。陶虹是每个戏。我没有提到欧洲奖，所以他刚刚有带到一句瑞士。所以没提到瑞士的奖，有点生气吧？没有。他刚刚有讲说陶虹的是很多戏都得奖。对，他就别演，演了就得。所以金鸡百花跟华表奖是不同的电影吗？对，不同的电影。所以你们两位本来在演戏之前，是体运动方面的是哪一位？我，你是冠军，原来是花样游泳运动员，水上芭蕾，水上芭蕾，水上芭蕾。所以现在还可以吗？可以啊，我们表演一下吧。水上芭蕾，我们今天只有汤锅而已。怎么会讲了不起啊？我就想为难他。人家两位以后特别是到台湾来，他们有说愿意来上康熙来跟你见一下面啊，你要有点礼貌吧。可是我觉得他们好像有误会我们节目哎。怎么了？因为他们刚才在闲聊的时候说，我们来到台湾就调查一下，说你们台湾哪个节目最有内涵？他们说康熙来了，他说那我们就上那个吧。我们节目以没内涵著称。上贼，误以为有内涵，然后一进来看到那么多小吃，是啊，那你们就很有内涵了。我这些小吃可能跟他们最近要演的一个舞台剧有关系哈。这个戏是大作家老舍先生的作品《四世同堂》，你们两位在里面演的都是好人吗？你猜？你看我们俩像演好人吗？我觉得你看起来像好人，他看起来比较像演坏人。为什么？因为你的五官看起来比较厉害的样子。我真的吗？你是演坏人吗？你感觉吵架比较会赢。其实不是吗？其实确实是坏人。可是平常私下呢，你比较会吵架吗？特别不会。你会被人家欺负的吗？经常会。真的吗？所以如果在路上堵车，你会骂吗？堵车我就睡觉，所以不会骂前面或者其他的那些那个城。对，人家一骂我就哎呀，好了，消消火，不要生气。哦，你是这样的人吗？那你呢？你是厉害的人吗？你看呢？厉害。你干什么窝囊？因为他瞪我呀，我觉得。你是很强悍的人吗？还是你也是很？我分事儿了，反正就是工作上，我觉得有态度，我是一定会告诉你了，所以大家会觉得说这个人很强悍。所以如果有拍一个戏，不需要花掉3个钟头，结果就一直拖，你会出来讲说我们为什么这么慢吗？会，哇，我会跟你姐姐同一派的。对，那如果录影让你等很久呢？没可能。所以刚刚还算很久吗？没有啊，还算很久。那如果主持人一直问你不想回答的问题？我就反过来问他，就反过来问他，让人家好好吃东西，不要惹来宾。所以这个戏非常难得，而且除了两位之外，好像黄磊、孙红雷他们都有参加演出吗？因为我们是中国国家话剧院首次到台湾来演出，而且《四世同堂》是第一次被改编成话剧，然后台湾是全球首演。OK， 对，所以可能我们所有的演员，就是孙红雷、黄磊，然后雷学生老师，包括 A 组阵容都是在台湾。对，只有 A 组阵容。对，还有，对，你真的打不开，他们讲到 A 组阵容在台湾你就好，你还问？因为他们强调 A 组，我们还有 C 组，我们还有 C。他怎么好意思说 B 组跟 C 组去哪里演？因为城市的关系。对不起，我刚才问你太没内涵了。好 ，A 组阵容都会在台北演出，所以看这个戏的话，可以看到所有这些大演员同台演出哈。我们非常欢迎两位，欢迎你们。今天有个朋友，他在
北京工作了半年才回到台北来，然后他兴奋到回来前的晚上就是睡不着，他满脑子萦绕就是他要吃哪些东西，他非常想念台湾的所有小吃。台湾小吃真的忘不了，好像大家走去外地工作的时候就会一直想说最想念的味道什么，然后就算在北京他找到了号称是卤肉饭啦、肉羹啦、蚵仔煎，好像味道也不一样，他们还会分析说什么鸡肉的那个鸡或者鸡蛋的那个蛋的味道跟台湾真的不一样，像很多国外会号称有盐酥鸡，可是真的味道跟台湾不一样。你去哪里的国外号称有盐酥鸡？你说在洛杉矶有个招牌是盐酥鸡，因为住在洛杉矶的华人都会号称说现在这里什么台湾小吃没有，可是吃起来真的有差。是，所以我们今天邀请了几位爱吃的明星来给我们推荐台湾的小吃，欢迎五位明星。好，然后呢，他们五位也劳驾请了很多有名的卖好吃的东西的特色小吃的老板们到现场来，欢迎你们两位。欢迎。你可以辨认出来这一摊是做？你说那两位吗？应该是红豆饼吧，车轮饼。位于师大夜市，好吃又好玩的麻酱红豆饼，你一起来看看喽。你有学问，红豆饼就是车轮饼吗？它是方的耶。我刚才讲完车轮饼的时候，我就很多问号，想说那怎么不是车轮的形状？请问你们这叫什么饼？麻酱红豆饼。这家是我推荐在师大夜市的，它上面就是有那个麻酱的图案。秀一下。对，你可以看一下，很多客人去买的时候还说要一条龙哎。发。哎呦，所以你每一次都要吃16个吗？上面没有。想买，还有清八百，还有这个有不同，像那个条啦，还有条车轮饼都有，对，饼子也有，然后万马都有，牌都有，它有完整的牌在里面，还有完整的牌，它应该是有完，我每次都没有买整个完整的，有完整的吗？是，但是我买它是因为我喜欢吃花生口味。两位吃过红豆饼这样的东西吗？红豆饼没吃过，那试试看，有很多种，尝尝看啊，红豆奶油花生，人家也不知道你在模仿赵哥。你这么吵，他怎么知道你在干嘛？不好意思，太久没有出现在荧幕，我是赵哥。那人家也不叫赵哥。我不要自我介绍好了，吃红豆饼。你们两位认识他吗？我刚才来我就说，请问一直在节目里出现的那个鬼在哪里？就在你面前啊。然后他说，不好意思，就是我。尝尝味道就好了，不用整个都推下去。太怕了，而且秦海璐还因为切不断而发脾气，他还发出这样的声音。切。你吃到的是什么？哦，这也是红豆吧？啊，先剥开看。哎，你是不是骗人？这哪里有红豆？这是尾鱼的，是不是？对啊，尾鱼的啊，是咸的。我以为我拿的不是，结果我拿的是红豆。那红豆，所以刚好你没吃过，你尝还好吗？秦海璐，不错啊。OK， 所以是你在内地没吃到过的点心？对，这个应该是没有的。OK， 那个可能会有红豆口味的。所以如果没有这个馅的话，应该有点点像奶油炸糕。对啊，哦，炸糕。你们是全台湾第一个使用麻酱外形的，这炉子是特别做的。那你觉得他们？哎，有骰子吗？有拍子吗？骰子可能会很大一颗吧。所以你认为这位男老板跟这位女老板的关系是情侣？真的吗？是。陶虹也认为是情侣吗？兄妹吗？应该是。请问是朋友？那就是情侣啊，是不是？就是我只是来帮他，就是介绍，因为他不太，他口才不好。对对，我知道。蒋伟文，你现在是美食专家了，这是你的新身份。也不是，我只是喜欢吃而已。那我自己很喜欢吃红豆饼。听说你是因为爱煮菜给女朋友吃，才变成烹饪节目的主持人的吗？我一开始想煮菜的。你觉得很值得赞赏？是为女友煮菜，真的吗？传言吧。你真对，你要跟人家诚实讲，是真的吗？是，我一开始是不进厨房的啦。我觉得厨房放微波炉就好了。就有一天我女朋友生日的时候，她说不要送她任何东西，她就叫我送她两道菜。她给我了一个食谱，叫我选两道菜煮给她吃。我觉得没什么嘛，就随便挑两样烧给她吃。后来没想到烧给她吃，她吃一口就吐了，怀孕了。她说。他说：“你能照食谱还能做这么难吃，我真是佩服你。”从那天起就觉得我一定要做到他觉得满意为止，所以开始就一直在烧菜，是为了讨回一个公道，就变成一个兴趣。你现在会的菜有多少道？
现在超过100多道了，真的吗？100多道，我现在已经烧了大概150几道。所以他后来再吃的反应也不一样吧？有，现在都觉得很满意了，每道菜就蛮满意。我们把林立文放在内地来的贵宾旁边，他们会不会觉得太吵啊？而且你什么奖都没得过，你感觉光芒？我有得过市长奖，是小学的演讲比赛啊。我有得过，是是是。好，所以你今天来是因为你会吃东西吗？对，当然啊。真的吗？你不是刚才想讲废话？没有，当然啊。你点菜的时候应该很容易被老板听见吧？啊，还在那个他都不用叫服务生过来，他就坐在原位点菜那边柜台。不会啊，就是正常的啊。OK， 对，所以你懂吃是不是？没有说很懂，但是我会分辨出好吃与不好吃。所以你吃到好吃就会在夜市里面直接大叫吗？会啊，然后会常去买。发出尖叫声？就一点点小声。你如果是很认真的夸奖说好好吃，我是可以到达多大？吃一口那个，然后就你平常的反应就好。正常，不用特别做。我先看看。不用特别做。没有啊。你说平常你就会这样子啊？你这个演技被他们俩看起来不就是很浅吗？可是我没有特别做，我本人就这样子，本人就做作。不是因为吃完，你知道会有这种，你知道就女生会这样。对啊，就会赶快叫旁边的人赶快吃。所以你们从来不这样吗？说哇好棒哦，什么这样抱在一起跳来跳去。被烫到，被烫到。了解了。在冰的时候。好，那林维君小姐是美食家吗？也不能算美食家，但是我是爱吃，对，就是然后什么都吃，然后我也我特别喜欢逛夜市，然后我就是喜欢在夜市吃通街的那种人。那去夜市的时候，如果被民众认出来的话，就拍照吗？如果他们有要求的话。可是你被认出的频率应该很高吧？因为戏剧的普及性那么强。其实还好，而且就是大家有时候就是认出来只是打个招呼而已，然后看你正在吃东西，也不会特别就是要打扰你要拍照回来。那你感情到底稳定下来了没啊？你知道我为什么我今天是上这个节目，我每次上这个节目我都好怕就是那个内容会跑掉。我上次第一次上，然后跟前面讲的内容不一样，然后就莫名其妙画满脸的回家。而且跑掉是正常的。我们画你的脸很埃及啊。聊牺牲的事，对不对？我们全部都没有讲到当时的内容，我们都在乱画脸，主持人都画脸，两个都画。对啊，我们今天也是这样。你推荐，你推荐东西不好吃的话，我们就要画你的。我们会拿那张你装的铁网放在你们。本来说要我推荐4样美食，然后我想说，其实2样就够了吧？我可能2样还没讲完，要不要画满脸回去？所以刚刚你吃的这个麻酱饼中间的馅儿是什么？我的是奶油的。奶油的，你要跟那个两位影后介绍徐建国的身份吗？他本来是台湾的那个新闻主播，后来变娘娘腔。你不要太直白了。这逻辑也不对呀，什么？他的新闻主播觉得就已经。陶虹，你之前有吃过台湾小吃吗？有。有。什么是你心目中的典型的台湾小吃？就大肠包小肠。哦，那个好。你在哪里吃到的？坐在开工的车子上。台湾对，前天吧，是前天吧。可是你会觉得那个很不方便吃吗？因为那嘴要张非常大。车里没关系。青海无人，你有吃过台湾小吃吗？那个东区的什么东西？粉圆，粉圆算吗？算。你们好会猜哦，东区的什么东西后面可以接很多耶。太有名了，我会抢答。超好吃的乌贼烧，青海路香打包。因为他们家乌贼厉害的地方是什么？其实我们如果一般会吃到这样的乌贼，都是在夜市里面看到会人家用 barbecue 烤的整只那种。可是你看他们会现在是就是好像是圆圆的，然后有很多种口味，因为他们里面有包馅，他们是把外面的乌贼是拿去炸，所以等于外面乌贼吃起来是酥酥脆脆。他们打包，没有那么好，终于得到你的认可了吗？